林长，还有各位先进，大家好，各位记者朋友，大家好，我是来自花莲慈济医院中部的王建豪医师。一般其实这句话大家应该常听到，台讲医生行地扫，土水行掠老。那就像这次那个我们花莲大地震啊，除了房子有些倒了，那有些可能有些后遗症就是开会漏水，那漏水要找那漏水原因蛮难。那一样，为什么说医生行地扫？不用医生行地扫。其实因为它的原因很复杂，因为在2000多年前的《黄帝内经》我们也提到，五脏六腑皆令人得，非独肺。这个肺你把它想呼吸系统，所以会咳嗽不是只有呼吸系统的原因，其他五脏六腑都会。那现在医学呢，我们比较知道说，咳嗽呢，它基本上是一个突发的症状，当然有时候慢性，刚刚理事长提到，之后一些久病这些慢性的也会咳嗽。那最主要是气管支气管的黏膜或胸膜受到一些发炎的影响。那发炎的影响有什么呢？在物理性、化学性，或甚至一些病细菌的病毒感染，都会导致一些它受到一些所谓炎症的一些发炎反应。那基本上呢，咳嗽呢，它本身是一个清除呼吸道异物跟分泌物的保护性作用。所以以前我记得我们在值班的时候我以前晚上在值班的时候，病人都说他晚上咳嗽要止咳药。其实那时候都跟我中医所受的训练有点冲突。我们止咳呢，我并不是说要把压抑不让他咳嗽，我希望他把呼吸道里面废物把它咳出来所以有时候跟病人解释一下。那再来，那常见的原因我们刚提到会造成咳嗽，就是黏膜受到一些刺激，一些发炎的物质刺激。所以呢，像有异物的刺激，什么鼻涕倒流啊、毒呛流或是肿了，甚至肿了压迫、空气污染。刚提到一些一些上呼吸道感染的话，也是会造成咳嗽。那如果说一些物理性、一些化学性的，最常见一些过敏性鼻炎，有些鼻涕倒流的话，也是会咳嗽。那比较少见，大概一些肿瘤压迫。那这一部分呢，可能就要一些望闻问切，一些跟病人一些互动好久一点那你知道他整个生活形态，慢慢去揣测这一部分，当然是比较少见的。就下一张那我们传统医学对咳嗽的观点，其实这个是现代医学比较少有这种想法肺为储痰之器，脾为生痰之源，那肾跟肺是母子之子。所以呢，整个我们在看咳嗽的部分呢，原则上呢，我们除了看呼吸道的部分，消化道现在比较常遇到的现在比较常遇到，尤其是耳鼻喉科检查，觉得什么喉咙痒痒，然后有点发炎，他们有时候除了耳鼻喉科本身问题、呼吸道问题以外，他在就是往胃食道逆流方面去看那传统医学我们会看说这个痰有痰没痰很重要，像刚理事长讲的新冠之后很多都燥咳，就痰比较少，喉咙痒痒的。像如果因痰致咳的，以治痰为主主治在脾。那如果说因咳而动痰的，以咳为主，主治在肺。那如果说无痰的话，以虚为重，主治在肾。中医有讲一个观念，久病急肾，就刚刚提到的一些后遗症基本上我们往这方面去着手OK，好，开始，这不太习惯了，因为我们都是 OK，大声点去好，那再来另外观念肺为华盖然后再来是气逆而咳。这个我们刚刚提到《黄帝内经》在2000多年前的一些观念就有讲到说，那个咳嗽不是只有呼吸道问题而已。那我们再看近代清朝这个临阵制裁林佩琴这本他提到的是气逆而咳，痰动而为受，其症是寒热虚实，外因内因。意思就是说，我们在看这个咳嗽基本上我们要知道它是一个外因造成还是内因造成的。那我们要强调说，要知道病人的寒热虚实好比说，听讲的你这较打燥较热烧什么台语说，你知道比较热咳的这个除了他痰比较浓稠的，那规个人喘你一喘当降火清痰会用一些药物。当然，等下我们有一些先进会再提到一些治疗一些比较详细的部分。那这边大致上分类一下，就说中医在看这个咳嗽呢，我们会看到是一些内因外因，还有病人本身的体质的状况，并不会说直接就帮你止咳。好，那再来，如果是内伤咳嗽，一些久病的话，我们往内伤方面去想。
或者是说其他五脏六腑导致的咳嗽哈。如果说痰湿咳嗽哈，痰白比较粘稠的，那四肢乏力当然要健脾哈。也就是说，我们有时候在看咳嗽的话，要看病人有没有痰，那痰的质地怎么样，然后他有没有合并其他一些症状。好比说一个人气虚啊，痰多清晰啊，神疲，这个都已经气虚的非常疲累的。这时候呢，我们除了针对他呼吸道痰的部分以外，还有一些补益，要补益他的肺气，用一些益气补气的一些药物。那再来一个这一点哦，大概是蛮特别的，就是我们在治疗一个病人的症状，除了说所谓的那个望闻问切视诊，收集病人的一些资料之外，我们会考虑到病人所处的一些环境。很明显嘛，秋天天气比较干燥，这时候用的一些药物跟夏天或春天用的一些药物基本上会有所区别。重点是在我们会看病人所处的一些环境，他这个时候他的体质是什么。那在这边，传统医学对咳嗽诊治呢，我们不是只有症状的一个环节哈，我们会考虑病人所你看他的病因、病位、病性、病史所结合的症型。就我们一般常常在讲所谓辨证论治，知道这个病人他的体质是什么，他这时候当下症型是什么，我们去开药。所以呢，当我们提到所谓什么精准医疗，其实西医现在很在强调所谓精准医疗，中医也是强调精准医疗。事实上，中医的精准医疗就所谓个人化医疗。再从有中医一从《黄帝内经》那时候，就每个人的一些症型不一样，这所谓个人化医疗。所以中医从头至尾，我们一直都是强调所谓个人医疗。OK，好，那我来给大家讲简单介绍一下所谓中医针对咳嗽我们的看法是什么。重点是我们会因人而异，看病人的体质是什么，给予什么的药物。好，以上报告，谢谢。